哎呀，终于找到陆地了。找到路了。完了，有个小河。完了，我洗脚啊，看我的这个脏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是下来之后走了一段沼泽地，我把这个衣服也脱了。还是来看。哎，我那什么呢？啊，我以为我的自拍神器，我以为我这个丢了呢。我刚才好像是摔坏了。没事，看看还能不能用啊？看还能不能用。能用什么？好像没电了。哎，不是没电了，有电啊，还可以用。那么的那个，我把它架支好啊，支好完了，在这儿给大家录一段。放这儿吧。哎呀，先把衣服脱了。哎呀，都压碎了。洗一洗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清了。哎，我去！我靠，这水这么凉啊！这水。刚才踩了一段沼泽，所以说刚才踩了一段沼泽地，所以说我把它给洗洗。哇，好凉啊这水！啊，彻底湿了。在这边弄个烧烤挺好的，整个摊儿整点烧烤，带点野味儿。刚才啊，是我生命中头一次感觉到危机啊！那个可乐搁里边冰一冰，看，头一次感觉到危机。我说刚才想他妈的，我要是摔下去咋办？咋整？要是他妈腿动不了了咋整？也没人来救我，咋整？哎呦，完了，这腿他妈，哎呦我操，腿都打颤了，我操！腿都打颤了。哎呦，这水太凉了，这水。哎呀，不行了，赶紧回。
赶紧该回去了，受不了。吃个午餐啊。你洗完脚又洗手，没事儿；洗完脚又洗脸，没事儿。这水是活水，哇！哎呀，下回不冒这险了。下次我估计得找一个人不能来，一个人有时候来了太危险。当然不吃了，我也不太饿。等回地方再吃吧。等回地方，现在我离我车那儿，离我的停车的地方还有大约4公里，8里地，也就是8个500米，3路。现在是12点，我尝一下这水啊。这应该是正儿八经的冰山水吧？没有感觉，我带一瓶回去。不行，矿泉水不好喝。看纯净不纯净啊？有点想气泡吧，还行。哎，这是老外。因为啥呢？因为人家老外冲你笑，你不哪儿不好意思，都是登山驴友。带上我的水，带上我的可乐，有点凉。哇！喝了它。下一个目的地，回营地。瞧我这狼狈的样子，我操！喝了它。嗨I am a little tired. Yeah. OK. 这是一个老外。老外看到我也是这小伙，这小伙成这逼样了。
我看看我成啥逼样了啊？成这逼样了。这儿呢是我这放的樱桃，完了我滑雪的时候我就是趴那儿把压碎了，结果是成红的了。好了，先这么着，风景挺好啊。